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介绍给大家教唱的这首歌，是中国大陆的歌手海来阿木演唱的《别知己》。来，我们来看这首歌。这首歌作词作曲是海来阿木，演唱呢是海来阿木呢搭配他的两位好朋友一起演唱啊。整首歌呢非常的感动人啊，我们来练习这首歌。这是一首 G 大调4拍子的歌曲，速度呢慢慢的62，1、2、3、4。但是呢，你看它每一个小节虽然速度慢，但是塞满了音符啊，里面很多音符，所以其实唱起来就速度这个还是有一点感觉，有一点快了哈。来，我们来看第一个音呢，G 大调的咪在哪里？哆咪啦啦哆咪瑞西啦嗦啦啦2、3。咪啦啦哆咪瑞西啦嗦啦啦2、3。月亮冷冷地挂在天上2、3。月亮冷冷地挂在天上2、3。啦啦啦啦啦啦啦嗦嗦嗦咪瑞瑞咪咪2、3。啦啦啦啦啦啦啦嗦嗦嗦咪瑞瑞咪咪2、3。他也知道明天将是一场离别2、3。他也知道明天将是一场离别2、3。咪嗦啦啦啦啦嗦嗦嗦咪瑞瑞咪嗦咪瑞哆。咪嗦啦啦啦啦嗦嗦嗦咪瑞瑞咪嗦咪瑞哆。我们升起萤火唱，我们升起火堆，唱起歌儿，跳起舞来。我们升起火堆，唱起歌儿，跳起舞来。咪嗦瑞瑞瑞瑞瑞，咪嗦瑞咪西啦嗦啦啦2。停，咪嗦瑞瑞瑞瑞瑞，咪嗦瑞咪西啦嗦啦啦2。停，趁着酒意诉说这一生的悲与喜2。停，趁着酒意诉说这一生的悲与喜2。停，唱到这里呢，我们看到一个反复记号的起点。前面这一段呢，主歌跟后面的这一段呢，节奏呢，可以说这个旋律完全的一样，但是呢，我们在反复的时候呢，这一段就不唱了哈，要从第2段这里来唱，所以我们先把第1段唱熟，来，月亮冷冷的来，1、2、3、4。月亮冷冷地挂在天上2、3。他也知道明天将是一场离别2、3。我们升起火堆，唱起歌儿，跳起舞来。趁着酒意诉说这一生的悲与喜2。停，咪啦啦哆咪瑞瑞西啦嗦啦啦2、3。啦啦啦啦啦啦嗦嗦嗦咪瑞咪咪。停，来，我们来看第2段的这里来。月亮你别再柔情似水。停，我的朋友你别再多愁善感。停，再一次来。月亮你别再柔情似水2、3。
我的朋友，你别再多愁善感，听听。咪嗦啦啦啦啦嗦嗦嗦嗦嗦嗦咪瑞瑞咪嗦咪瑞哆，再来，昨天来，来要先一下啊，因为什么？因为它的前半拍休息，对不对？咪嗦啦啦啦啦嗦嗦嗦嗦咪瑞瑞咪嗦咪瑞哆。昨天已经过去，所有的悲伤和烦恼已离去。再一次来，昨天已经过去，所有的伤心和烦恼已离去。咪嗦瑞瑞瑞瑞瑞咪嗦瑞咪西啦嗦啦啦二停。咪嗦瑞瑞瑞瑞瑞咪嗦瑞咪西啦嗦啦啦二停。你要相信明天的天空会更蔚蓝二停。你要相信明天的天空会更蔚蓝二停。唱到这边呢，主歌的第二段也唱完了。后面呢，我们看到有一些英文字的呢，这是黎族语的啊，写成这个罗马拼音的字，把它拼出来哈，这是黎族的语的哈。那它的意思呢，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语义是说，慢走，你慢些走，我的朋友，你慢走。慢走，你慢些走，我的朋友，别着急，你慢走啊！这是这首歌呢哈，这个黎族语的这个翻译了哈。那我们先来把主歌的第二段哈，来把它唱熟来。月亮，你别再柔情似水，来，1、2、3、4。月亮，你别再柔情似水，2、3。我的朋友，你别再多愁善感，2、3。昨天已经过去，所有的伤心和烦恼已离去。你要相信明天的天空会更蔚蓝2停。好，那个这一段呢，它还有这个第二行的歌词，我们来把第二行的歌词一起唱啊。第二行的歌词呢，这个字比较多啊，所以我们等一下呢，碰到字多有加出来字的地方，我们会再另外的说明来。不知不觉的天就亮起来，2、3。这刚刚前面唱月亮你别在这里呢别两个音呢，这里不知不觉的加了一个底了哈。不知不觉的天就亮起来，2、3。我们唱睡了黑夜，唱睡了星辰。我们这个刚刚朋友呢，他拉长音别再多愁善感也是拉长音愁后面这个善呢它这一次呢变成星辰拉过去所以这个节奏旋律一样，但是歌词不一样。来，我们来试试看，1、2、3。我们唱睡了黑夜，唱睡了星辰。再一次来，我们唱睡了黑夜，唱睡了星辰。停停。在你踏上离别的火车，那一刻我只顾着流泪。好，来，在你踏上离别已经刚刚这里只有两个音，已经我们把它变成啦啦啦啦咪嗦啦啦啦啦啦啦嗦嗦嗦嗦咪瑞瑞咪嗦咪瑞哆，这个啦啦变成啦啦啦啦变成4个音。在你踏上离别的火车，那一刻我只顾着流泪。再一次，在你踏上离别的火车，那一刻我只顾着流泪。咪嗦瑞瑞瑞瑞瑞咪嗦瑞咪西啦嗦啦啦2。咪嗦瑞瑞瑞瑞瑞咪嗦瑞咪西啦嗦啦啦2、3。来，
忘了挥手，忘了说再见，望一路顺风。2、3。忘了挥手，忘了说再见，望一路顺风。一路珍重，对不起，来，我们来把第2行的歌词一起连起来唱来。不知不觉的天就亮起来。2、3。我们唱睡了黑夜，唱睡了星辰。2、3。在你踏上离别的火车，那一刻我只顾着流泪，忘了挥手，忘了说再见，望一路珍重。2、3。这首歌呢我在网络上呢查了一下，它叫《别知己》它这边写的歌词的含义是：别再为离去伤感，知道你一直牵挂，己命如此，不怨天，难以成双心相伴。整首歌表达了对离开的朋友的依依不舍的感情真的这个歌词写的简易容易懂很简易，很容易懂，但是感情澎湃来，我们来看这个下面那个黎族语是写的是什么？哆瑞咪嗦啦啦嗦嗦咪瑞咪咪。2、3。哆瑞咪嗦啦啦嗦嗦咪瑞咪咪。2、3。只有罗马拼音呢，这里哆瑞咪嗦呢就这里啦咋么那咋那么。再一次来咋么那咋么。停，接下去哆瑞咪嗦啦啦西西哆西啦啦。2、3。哆瑞咪嗦啦啦西西哆西啦啦。2、3。咋么那秋不咋么。咋么那秋不咋么。这句话的意思就是朋友你别走朋友你慢走，慢一些走，朋友你别急慢走。好，后面呢这里那个黎族语读完了唱完了之后呢，又再补上刚刚第2行的这个歌词再补上第2行这个昨天已经过去，所有的伤心和烦恼已离去，你要相信明天的天空会更蔚蓝。2、3。好，唱到这边呢，第1遍就唱完了接着就间奏之后我们要唱第2遍，对不对没错，第2遍不是从月亮冷冷的来我们要从唱这个月亮你别再柔情似水来。但是因为唱第2遍嘛，刚刚第1遍我们唱月亮你别再柔情似水，现在第2遍请唱第2行。不知不觉的天就亮起来。2、3。我们唱睡了黑夜，唱睡了星辰。2、3。在你踏上离别，记得这里啦啦啦啦这个第1遍是啦啦已经过去但是第2遍要踏上离别要唱4个音呢。在你踏上离别的火车，那一刻我只顾着流泪，忘了挥手，忘了说再见，望一路珍重。2继续。咋么那咋么。咋么那秋么咋么。继续。在你踏上离别的火车，那一刻我只顾着流泪，忘了挥手，忘了说再见，望一路珍重。第2次请跳25行的中，
2 3，后面还有对1 哆瑞咪嗦，这里有写接乘3唱到结束，就是接这个后面这个黎祖语的副歌这里了哈，然后又把第2行歌词再唱一遍这样才有结束。好，来，我们从在你踏上这里，然后来接第3遍哦，来1 2 3。在你踏上离别的火车，那一刻我只顾着流泪，忘了挥手，忘了说再见，忘一路珍重。2 3，在莫，那在莫。2 3。在莫，那全部在莫。2 3。在你踏上离别的火车，那一刻我只顾着流泪，忘了挥手，忘了说再见，忘一路珍重。再一次来，在莫，那在莫。在莫，那全部在莫。在你踏上离别的火车，那一刻我只顾着流泪，忘了挥手，忘了说再见，忘一路珍重。唱到这里呢这一首歌2遍半才全部的唱完不过呢这个主歌的第1行我们只唱了1遍刚刚同学拿了一张小纸条给我看说前面这一段能不能再唱一次 ？OK 了，没问题。我们从这个第1小节呢到最后这个第24小节，整个重新来唱一遍好吗？来，月亮冷冷的挂在天上，来。月亮冷冷地挂在天上，停停。他也知道明天将是一场离别。2 3。我们升起火堆，唱起歌儿，跳起舞来，趁着酒意诉说这一生的悲与喜。2 3。月亮你别再柔情似水。2 3。我的朋友你别再多愁善感。停停。昨天已经过去，所有的伤心和烦恼已离去，你要相信明天的天空会更蔚蓝。2停。在莫，那在莫。在莫，那全在莫。昨天已经过去，所有的伤心和烦恼已离去，你要相信明天的天空会更蔚蓝。好，这就是呢第1遍介绍给你这首大陆歌手呢海来阿木演唱的《别知己》，很棒吧？好，谢谢大家这个支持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频道今天这首《别知己》就给你介绍到这边，我们下周再见，拜拜。